啊，我们又到了万恶的新宿迪士尼旗舰店，太夸张了，又是个万恶，又要花钱了。圣诞节的装饰太恐怖了，每一个都想要。万恶迪士尼里面还有，哦，太大了吧，这旗舰馆。太恐怖了，带大家来看看。不用去迪士尼了，来这边逛就够了。